大王派我来巡山，我把稻田转一转，拿起我的钱，提起我的桶，抓桶上鱼做晚餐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妖怪。上货第3根，上货第4根，第5根，6根，第7根，上货第8根，第9根，上货好大个肥泥鳅，上货第10根。跑球。跑得好鸡婆快呀！准备啊，准备！发的轰！上货12根，12根，上货第13根，第14根，15根，16根，17根，18根，19根，上货第20根，21根，上货22根，23根，24根，24根，上货25根，26根，27根，28根，29根，第30根，发的轰，31根，上货32根，33根，没事，34根，这根不算，上货37根，38根，39根，40根。41根，上货42根，43根，44根，剩货45根，剩货46根，47根，48根，49根，50根。青蛙呀，这个是一虫，这个是保护动物，咱不能捕捉啊，放生。发的轰，干掉挨51根，51根，52根，53根，54根，55根，56根，57根，57根，58根，上货59根，上货60根，61根，62根，63根，64根，65根，66根，67根，68根，69根，70根，71根，只能这样啊。手往右一点，不能往哎呦，哎呦，不能啊，不能。哪个大哥抓紧过了关？走票啊，走票好不好？哎呀，好恶心啊！这个得把夹子一块丢出去。发的轰，哎呦，他怎么缠着不松啊？
他不松，哎，哎，松了，下大雨了，下大了，收工了。来，又到看收获的环节了啊！看看2天的黄鳝，有10来斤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